近日，吴建豪同父异母的妹妹姚凤凤在网上晒出自拍，与六年前参加选美时的小胖妞判若两人。姚凤凤五官清秀，似韩星朴信惠，她还分享自己高难度的舞蹈和瑜伽动作，姿态优美。她曾参加2008年亚洲小姐比赛，入围六强，夺取最佳才艺奖。